中华之美齐聚中轴，本节目由中华品味中华酒冠名播出。中华之美齐聚中轴，本节目由中华品味中华酒冠名播出。红旗力量，中轴见证。本节目由红旗汽车赞助播出。浓醇双合盛北京好啤酒，本节目由双合盛啤酒赞助播出。上爱奇艺和时空旅行团一起开启北京中轴线寻访之旅，每周日中午12点，会员抢先看。上微博搜索登场了北京中轴线，一起线上打卡北京好风景。老师，哎，您好，哎，这不是我们乾隆爷吗？我是假皇上，这是真院长。各位乘客，咱们出发。为什么我们建立这个管理处呢？就是因为要把这些失物物归原主。37年到45年的时候，有很多的遗失的东西，唯独这个书包不知道它是谁丢失的。这几件物品算是这个人身份线索的东西，有一些脉络。1931年9月份，特别重要的一个历史事件9·18。东北大学是第一个流亡大学，我觉得应该是个流亡学生。冬天呢，12月啊，学生也不畏惧。后来也应该是去了你知道学社，但是可惜谁也看不见他们的姓名。他们今天都是无名英雄啊。北京中轴线是一条承载着民族记忆的神圣轴线，历代守护者们用智慧、勇气和牺牲，在北京中轴线上铸就了一座永不熄灭的灯塔，照亮着后人前行的路途。让我们怀着敬意与感激，穿越时光的迷雾，探寻那些守护者的足迹，回溯他们的伟业，铭记他们的名字。今天，我们的时空列车将开往1945年，一个不起眼的时空角落。在那里，我们或许能找寻到一些守护者的往事。各位乘客，现在我们来到的是我们时空列车局的事务管理处。为什么我们建立这个管理处呢？就是因为在此机务段啊，北京中轴线遭遇了一些侵略和战乱。这个时候呢，时空产生了一些裂缝，就会掉落很多的失物，就像大家看到的这些东西一样。这都发电报的吧，是吧？这是发电报的电报机。这像是八路军战士的冲锋号。哦，一般在逃难的时候也是带不了的，也带不了了。它的主人一定是一个非常执着的做音乐的人，他舍不得，对，但是最后实在没办法了，忍痛割爱，是的，给丢掉的。为什么我们建立这个管理处呢？就是因为列车局呢就专门要把这些失物物归原主。那这些东西你都有找到失主或者？我们其实是有一个这个失物清单，我们都列好了。看，我们会记载它的这个年份、时期，都有名字了哈，都是有名字，联系上了，就是都已经都查到失主了。但是，对这个行军包始终没有线索，主要是就是这个，对。哦，行军包。对。里面没有这个失主的名字，没有找到，没有找到线索。拿过去看看，对，看看能不能找到一些蛛丝马迹。行。
咱们看看包里有什么东西，有什么线索。您来吧。看看啊，好，啊，首先这是一张，中国营造学社的测绘记录。这是一个标语啊，全国武装起来，保卫华北，这是一个口号。哎，这车还有一张车票，中华民国沈阳东到北平东，1931年9月24日啊。9831年的。对，918之后几天。还有什么呀？瞧瞧，瞧瞧，哦，还一支笔，这笔上是写的东北大学。再看看还有什么线索啊？就这么些东西。然后又有学生，又有这个抗日口号，然后还有一个营造学社，他是做什么？为什么带着这些东西？我们可能还说不清楚。这样的，我有一个老朋友，梅毅先生，他呢是一个作家，但是对历史很有研究，他能帮助咱们一起来分析分析这个人的身份。那太好了，太好了。好，各位乘客，咱们坐稳扶好，前方到站，2023年北京，出发。中轴文化首见观中华角为您播报：2023年北京到了。梅老师好啊，梅毅老师好，夏院长您好，您好，又见面了，您好啊，又见面啊，小罗，好久没见了。你好，我看过你不少这个历史人物的。对，好，那您请坐，请坐啊，请坐。是这样，老师，我们37年到45年的时候，有很多的遗失的东西，这些都找到主了，但是唯独这个书包，这包啊，不知道它是谁丢失的。年代久远，这几件物品是在包里面发现的，也算是这个人身份有关的一些线索的东西。这应该是都属于一个人的物品啊，应该是。这个感觉到有一些脉络哦。您给我们梳理梳理，分析。小罗，我得问问你，你作为一个年轻人，这个1931年9月份，特别重要的一个历史事件啊，就是918。这个31年啊，日本侵略者悍然在我们东北，在沈阳，对，先是在柳条湖附近的这个，把那个南满铁路给炸毁了，然后嫁祸于人，在这个沈阳对这个东北军的北大营发动攻击。对。那像梅老师，当时918事件以后，从东北流亡到北平的这些人，他们的身份是各种人都有呢，还是说就是学生呢，还是什么？绝对是形形色色。首先是东北地方那些官员还有他们家属，包括学生啊、教师啊、市民，就是这个人员这个成分太复杂了，而且人员很多。这书包一个笔，注明是东北大学。东北大学，我觉得应该是个流亡学生。当时呢，沈阳一夜之间被占领了，东北大学就停课了。停课以后，日本人专门派人到东北大学来劝复课。日方呢给投资金办校。但是当时非常悲愤的心情，并且义愤填膺，坚决抵制，要离开这里。918事变之后的6天，铁路部门就专门拉东北大学的愿意这个入关的学生，就是24号吗？就是24号，专门发了几列车，这样呢，这个把学生运走。25号又给了车，把东北大学的教师
运到北平。1931年9月24日，沈阳，这是特别慌乱的一天。同学们从学校出发时还列着队伍，到了车站，被四面八方的人流瞬间就冲散了，耳边只听到同学们在大声呼喊：“东北大学来这里上车啦！东北大学！”车上什么样的都有，乱哄哄的。突然，一阵密集的枪炮远远地传来，大家瞬间沉默。豺狼正在践踏我们的土地。再见了沈阳，再见了学校。因为当时呢，东北大学是第一个流亡大学，它呢第2月就在北平就复课了，但是因为这个时局不断的发展，他也没有长期在北京办学，后来退到开封，退到西安，又退到四川的三台，他15年的这样的艰苦卓绝的、充满血泪的颠沛流离的生活，一路这个求学，一路战斗，确实是对。他对日本侵略者这种侵略者，真是最早从东北被日本人这个逼出来的。你看刚刚韦老师和单院长把这段历史、把这段故事讲给我们听以后，其实我们的范围又更缩小了。对吧？那就是应该是东北大学，可能他是个学生的身份，是个流亡学生啊，流亡学生，对。然后这个全国武装起来。保卫华北这都还是繁体字啊。对，如果按照时间顺序来讲，应该就是1935年的129抗日救亡运动啊。这个129运动还就是这个东北大学，他们是作为主力。对他的这个好多的进口的仪器进口的研究设备都是当时全世界最先进。所以当时他的这个东北大学是真了不起。对。当时这个日本人在华北，准备扶植这个傀儡政权，这个扶植傀儡政府，当时叫稽查政务委员会，北平的市民特别是这些东北的流亡学生、师生特别愤怒。1935年12月16日，北平，凌晨5点多，我们东北大学的同学们就在永定门聚集了。集合队伍后，我们向北行进。中国大学、清华大学的同学们都来了，工人来了，农民来了，市民来了。天桥已经成为了人的海洋，旗帜飘扬，口号响彻天空。保卫北平，保卫华北，保卫中国。在这浩瀚的人群中，我是多么的不起眼。可是，不正是千万个不起眼的我，才有着无穷的力量吗？当时他们还唱着这个中华民族到了最危险的时刻，那个时候已经有这个歌曲了。对，来阻止，对，喷这个水龙头。冬天呢，12月学生也不畏惧，身上都被喷湿了，还是继续高呼着口号，响彻了中轴线。是，你都能想到那个场景，绝对是令人非常感动的。像您讲的这个129事件之后，有这么多的爱国青年，那么我们要从他们的这个范围当中去寻找，其实还是有一些困难。那我们能不能从这个中国营造学社实测记录这张表格里面再缩小一下范围？中国营造学社，这个是梁思成先生当时呢特别设计的实测记录的一种表格。梁思成先生他呢实际上是创建了东北大学建筑系，这是中国近代教育大学里面办的第一个建筑系，他亲自任了建筑系的主任。这就是近代里面的建筑系的源头。对，源头。近代史里，
他为什么要创建建筑系呢？其实是他有一心结，就是当时呢，梁思成先生学建筑学的时候，他就找遍学校的图书馆，但是找不到中国人写的建筑史，而看到有埃及的建筑史了，有西欧各国的建筑史，都有详细的这样的记录和学术的这方面的论述整理。他呢觉得这是国耻，中国文明古国，我们的满天星斗般的这样的古建筑在中华大地上，而居然没有一部中国的建筑史。他就下决心一定要培养研究中国建筑的人才，一定呢要写一部中国人自己写的中国的建筑史。毕业，然后到加拿大和林徽因先生结婚以后，到欧洲去度蜜月，他们2个人就考察了欧洲很多国家的建筑，他们就感受到这些国家开始对这些历史建筑呢给予保护，给予修缮。那么他就联想到，在中国大地上很多的这些古建筑年久失修，缺乏保护，缺乏保护。人们的认识，这些建筑的就是遮风避雨的，就是工匠的东西，而没有认为它是应该研究出历史价值、艺术价值，没有得到揭示。所以呢，他呢在28年回国，他就到东北大学，在创建了中国第一个建筑系。所以他这个营造学社就是他建筑系以后的这些学生待的地方，还是？那么在29年，就是朱启贤先生创建了中国营造学社，30年的正式的开始工作。朱启贤先生大家了解吗？不了解，没有。他呢对北京，包括对中轴线做出很大的贡献，比如长安街的打通，把紫禁城的前朝后寝的前朝部分给开放了，成立了古物陈列所。这是500年的24个皇帝居住的紫禁城的前朝第一次对公众开放。第2件事呢，把社稷坛开放，就是今天的中山公园，当时叫中央公园，它给开放，就是这是在中国国土上第一个现代化的意义的公园。还有一个重要事情，那就成立了中国营造学社。那么中国营造学社缺人才，这样的梁思成先生，其他东北大学的一些这个老师也呢就来到了中国营造学社。就是说这些东北留洋学生，实际上等于是梁思成先生给这些人也是找的工作，是不是？对，其中呢这个营造学社里面有很多北平生活没有着落，生活无着，所以呢也是到中国营造学社给他们一些工作。因为这些人他是受过建筑学的教育啊，他们是能够上手进行建筑实测。你看，我归拢一下啊，我们现在这个学生的一个身份的简单的描述是，他是从东北大学建筑系，应该是建水流亡到北平的学生，经历了9·18事变，参加了这个129运动，后来也应该是去了这个营造学社。但是他具体的身份我们是没法落实的。那他参与了什么呢？这张表上是不是有蛛丝马迹啊？您看看，破解一下呢？破解，他参与的是非常重要的建筑太和殿的测绘。那单院长，那得请您了，你怎么去找到这个线索？肯定您是最应该知道的。咱们可以去故宫再去找找线索。咱俩继续研究，我陪同单院长去。好，兵分2路。好，出发。你瞧，今天正好赶上我们海棠花开了。海棠花这个季节就是满开。这海棠花真漂亮。
您是给刘老师打电话？啊，咱们也约了一下，跟着刘老师给咱们讲讲。哎，孟雨老师吧？哎，您好，您好，今天想请教你呀，请教您一下。好，我们马上就到啊，马上就到。好，多谢啊，多谢。好。哎，孟雨老师，呀，您早来了，好久不见。你好，刘老师。陆老师，你好。你好。那咱们就进去坐着聊吧。好，咱们这边走。哎呀，这是我们文化店书店。言归主题，我还是想了解这个营造学社当时测绘故宫，它是在一种什么契机下面进行的？当时9·18事件已经爆发了，对，那整个北平古城呢，其实是处在一种风雨欲来的局势之下。当时很多文化界、知识界的有识之士呢，都对这批古建筑的命运非常的忧心，所以他们很希望能够对这批文物建筑做一次抢救式的档案记录，将来即使他们不幸在这个战火中有所损毁，或者是不幸不再存在，那我们也有能力修复甚至是重建这样一座。对，所以这个资料的保存工作是非常重要的。但是这件事情谁能够来做呢？那么在当时，我们知道，虽然这个事情好像是中央研究院委托的，但实际上它背后的这个策划和发起，其实还是这个营造学社的朱启潜先生。在当时呢，西方建筑学传入中国之前，我们其实对于这个中国建筑的遗存调查这一块做的是很不够的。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朱启潜就决定，我们这个营造学社要从早期的这个以文献研究为主的工作，要转向田野，我们也要去做这个实物调查的工作。当时故宫博物院有这种急需，对于呢中国营造学社有这种愿望，所以两者结合，促进了这次故宫的古建筑的测绘。对，营造学社当时这个测绘呢，他们拍照留存历史照片也是他们很重要的这个工作的一部分。有照片。对，营造学社的很多档案都是还没有问世的资料，我们现在可以老照片来看一看它的一些照片。有一些照片很有意思，您看像这一张，能看出来这是什么吗？很有趣，它是太和殿的那个台基上不是有一圈石栏杆吗？对，它是一个从上往下俯拍的角度。一般没有这视角。对，所以这是非常有意思的专业工作者的视角。但是这照片拍的都好好，你看，这细节是的，很清晰的照片。对，从上面能够看到他们当时的工作条件。你看这些当时的脚手架，就跟我们现在脚手架也不一样。那当时像他们这种测绘，很简朴的工作条件，没有任何现代的一些东西哈。是的，当时测绘确实是完全靠人工徒手，只能是人亲自爬到屋顶上面去，人要摸得到那个地方。好不容易又干这个事情。对，这是咱们这儿的碑亭吧？对，这是他们当年在测这个碑亭的时候。碑亭这一部分的测稿是幸存到现在了，所以我们根据这个测稿上这个写字的笔记呢，判断碑亭当时应该是梁先生亲自带人过去测绘的。对，那我们去感受一下营造学社当年做过的一些工作。好，那我们就往碑亭这边去。那边吗？对，文渊阁旁边。这个碑亭是乾隆始建的时候跟文渊阁一起造的，就测绘的就这个呗。对，那我们去看一眼。好，我现在特想来看看刚才单院长说的它高不高大，我比较一下。对，到跟前来看一看。这得有10多米吧？到最高点可能有12、13米。得有。这碑也很大。对，它这个碑也是乾隆时候的碑，这个碑上面是乾隆皇帝亲自写的一篇《文渊阁记》，他为什么要造这个文渊阁？另一边呢是他的一首御制诗。那么这个碑亭实际上就是为了保护这个碑的一个建筑，让这个碑在里面就不受风吹日晒雨淋。那我们是不是可以
动起来了，看怎么测绘一下。好，那咱们就按照营造学社当年的传统，我们根据档案来看呢，他们当年测绘故宫的时候，一般来说是2人一组，一个人负责画，一个人负责测。哦，我听院长的。我是故宫的员工，可能我能接触文物本体，我来测。好，那我来记，你来记。好，那咱们就这么分工。咱们准备了一些基本的测绘工具。咱们都是按营造学社当年的标准，只用一些最基本的测的工具，咱们交给院长。我有这么多。对，好几把不一样的尺子，然后这个画的我的，聂老师。不用那么多，给我一根就行了。先带着，因为这个铅笔它待会儿可能会画秃。你得把每根都画秃了才行。然后呢，最重要的是这个。对，你瞧这个中国营造协测这个测绘记录确实很讲究。他们当时测用的记录纸有2种，一种叫做数据记录表。你瞧，他把所有的构件都把名称给写上了，这样你对应的就在这个构件上直接填数值了，就不容易遗漏，能够节省工时。明白。那另外一种呢，就是这种空白的纸。这个我们现在叫坐标纸，这个底下的格子，一来是你画直线的时候可以沿着它画，更容易画直。另外一个是那么便于你比例是有说法的。咱们今天就测一张最简单的，我刚才说的那么多图里面，最简单的就是平面图。咱们今天就试着测一张平面图。平面图，对，平面图就是您想象，咱们如果拿一把巨大的刀，这么横着一砍，切掉，对，把它切一个横截面出来，然后您飞到半空中去，从正上方俯视看到的那个面就是平面。那咱们今天就按照一般最常用的一个标准，咱们大概切在这个地方好了。从这个高度往下看呢，我们能够看全整个这个石座的基础的部分，也能够看到墙体和柱子，但是又不至于被上架部分给它扰乱了图面。对，那么测绘的时候，实际上是先由这个画的人把这个测稿大概的画出来，画好之后呢，您在上面标尺寸线，院长就给您报那个数。比如我要画它，我现在只能画一个大概，它是一个什么形是吗？是的，您现在是得想象一下，我只能目测了。对，只能靠目测，先画一个大概。目测，我觉得它1、2、3，好像是个正方形。对，那您可以先按正方形画。那我就画在中间可以吗？没问题，您可以。您能帮我看看？您可以自己来规划一下这个图纸。4格算是正方形是吧？我估计您画4格可能有点小。画6格。好，画6格我觉得差不多。很有基础啊，画得很直啊。您以前学过画图吗？我呀，小时候画过马，学过美术。不，玩笑，我不会。画得很好啊，很厉害，很厉害。那单院长，得请您亲自动手。好，我得量一下这个墙体的宽度。那这个等于是下边的这个像地基底座一样。这个我们叫台明啊，台明，我告诉你尺寸。这个外面说进49。这也要量的。是不是要量？这个当然要量，但是它还没画出来。要不咱们先量它画了的啊？好吧。我瞧这侧面是不是也是49啊？对吗？其实一般来说是您把整个测稿都画完了，然后才开始测。这是48呀，稍微差一点。不一样。后面我瞧瞧啊，48.5还不一样。那还画哪儿？现在告诉我。这墙柱子。那我是不是得画这里面？对，这个擦掉。可以。魏老师，这49，侧面48，背面48.5。您这速度是那个是咱和谐号的速度，我赶不上。我现在还是那什么呢？咱们稍微等一下，聂老师。这个墙它不能是一根线，对不对？你看它是有一个相当大的厚度的，而且它这儿会抹一个角，所以你想象，如果它这儿一切。这个平面是个什么样的形状呢？我得画出来啊。对，您得画出来。这个在平面图上是要大概画出来，好。然后那儿还有一个柱子，在这儿。对，咱们埋在墙里看不到的就估计一下。大概是这意思啊。对，没错，非常好。对，实际上这个咱们刚看了墙是突出于柱子的，您现在就是柱子有点突出墙了，再稍微凸出来一点。对，这个墙体和柱子的关系是一个很重要的要表达的点，很严格啊，大概这意思了。对，这个基本上这个平面的大形就出来了。我明白了。对，
哎，但我觉得第一次画成这样非常不错了，这已经达到了建筑系专业学生第一次测绘的水准。到硕士毕业的，大班，幼儿园大班。然后现在呢，咱们就得跟单院长要数。单院长，我现在要这个台名的长，那我得用这个拉吧。我帮你吗？要我来，来，谢谢。多少米啊？这有7.9米。好，90。7.9米。7.9米。好，聂老师，您把这个数记下来。咱们把那边也量了。这是多少啊？好了。7.92米。7.92米，那基本上是个正方形的。对，那您可以把这个读数记下来。是这意思吧？对。接下来咱们就是建筑的主体部分，那这个叫做面宽。面宽。对，或者叫面阔。单院，你给我报一下数。6.94米。6.94米。对。我们再测一下这个中线。古建筑叫中线行，最有意义的这个距离是从这个柱的中线测到那个柱的中线。哎，好了。3.5米。然后我们再测一下这个踏步，好了。这楼梯的宽是吧？对。0.54。32。对，咱们全都用米，然后全部都读到2位小数。3.77。好，基本上就这样了。那您刚才一直说我这个有点大班水平，但是肯定跟建筑系的学生，好，包括梁先生他们肯定是没法去共同去比较的。但我特想看看梁先生和专业性的那种他这个绘图的感觉是什么样子，可以有一个。那咱们把营造学社当年的这张测稿也找出来，咱们来比较一下。营造学社当年留下这个碑亭的测稿一共有4张啊，这就是。我看这个，对，我看这张，非常激动了。哦，很像哈，是吧？8、9不离10，意思好像还是有点意思的哈。哦，我明白了，这个柱子，对，它是这么画的。对，你看它这个就画得非常的准确。83。啊，这个都量了，肯定。对，您看为什么它这个图面整体显得就是特别好看呢？您看它这个其实是稍微分了一下线型的，就它分了粗细2种，这种实体的比较重要的线，它画的会粗一点、重一点。而且它还标出了这个碑亭跟文渊阁的关系。你看它这道线其实是文渊阁的这个墙，对，它就是关注的点会更多一些。这肯定就是专业和那种非专业的区别。单院长，我现在坚信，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的话，可能也就是小半天都用不了。但你不是这一张图啊，你要这一组图啊，你要这些，并且它放的大样的这个很多细部啊。营造学社当年留下这个碑亭的测稿一共有4张。这个是一个横断面，它这个完全是靠想象出来的，这张就非常难画。这个太难画了，这个。它并不是光是一个大尺寸，还有很多小尺寸，是吧？这就非常不容易了。你要多少个？你数数这些尺寸，如果都加起来得上百个尺寸，可能不止上百个。你看，像这张，这个就是斗拱的大样。他这儿写了平身科，这个是柱头科，就是说这上面有3种斗拱，他把3种斗拱各画了一张，那就更不容易了。所以这一个斗拱上面要记的数可能就得有好几十甚至上百个。它这个宝顶从瓦的结构上来说，它是有一层一层的瓦叠起来的，所以很多数字很多记录。那这些树肯定就是当时要人爬到这个屋顶上面去才能存。所以就刚才我们看那照片，脚手架那些都是因为要上去上面嘛。哎呦，这太不容易了。像一个碑亭都需要有那么多繁杂、那么多细致的这种记录，那整个这个故宫做这个测绘，得需要多少人来测，所以需要多长时间？我们从测稿上的名字可以推断，前后工作的人应该就是5到8个人左右。但是他们在1934年到1937年这几年的时间之内，测了故宫的60多所建筑，然后当时留下来的这个测稿有1000多张。这个我们还是弄不了。别说您，我也来不了。我觉得半天不一定干得完哦。干不完。因为那么细的还得上去下来。对。那当时营造学社的这个测绘的这些学生里面，有没有从东北流亡过来的东北大学的学生啊？提及到这种线索跟他们有关系的有没有啊？这个还真的有，我去拿一份其他的图纸给你们看。
这一摞大家可以看到是这个咸阳门的测绘，那很有可能就是学生的水平。对，这里面有一张比较特殊的是这张，它这个上面有一个日期是6月16日。这个6月16日实际上是1937年的6月16日。我们知道后来很快就七七事变爆发，然后营造学社当时就暂时解散，这个工作就被迫暂停了，所以故宫的测绘其实最后没有完全的完成，营造学社的主要成员就都南下了。这张测稿是在整个这个测绘故宫的项目里面日期最晚的一张测稿，也就是说，他们的现场工作很可能就是持续到了1937年的6月16号。那天现场工作的就是这位姓霍的工作人员。历代营造学社的正式工作人员的名单，在他们的档案里都是有记载的。里面没有人姓霍，没有，所以我们推断是不是东北？对，很有可能就是当时临时留下来帮忙的这个东北大学的流亡学生，也是受过一些训练，但是功底又没有那么的深厚，可能也显得有点匆忙啊。对，也能够感觉到在现场工作的时间已经不太多了，能够尽量的多抢救一些数据就是一些数据，所以相对潦草一点，但是数据都记得很认真。1937年6月6日，北平。一天的爬上爬下，测量与记录，消耗掉所有的力气。但回到住所后，很晚，依然不能入睡。时局一天比一天紧，太多测绘事情没有结束。2天前的东京，新上任的近卫文某发表了嚣张的讲话：战争真是太可怕了。真有那么一天，这故都怎么办？美丽的天坛，雄伟的紫禁城怎么办？梁先生怎么办？我们的营造学社怎么办？只要炮火一天没有打进北平，就要用手中的纸笔坚持到底。不能执干戈而捍卫疆土，那就谋存故都文献于万一吧。那这个姓霍的这个同学，他全名是有没有留下来的呢？我们现在保存下来的故宫这一批测绘好的成图里面呢，没有看到任何这个姓霍的名字。对，这是因为实际上大部分这批故宫后来测绘成的成图，都在后来的一场劫难中就是损失了，没有能够留到现在，这是非常可惜的。七七事变爆发，大批的包括故宫测绘图纸在内的这个营造学社历年累积下来的测绘的资料、数据、照片，不希望这些东西落到日本人手里，所以朱启贤先生想了一个办法，就是把这批东西呢全部运到天津去，存在天津的麦加利银行的地下室里。2年以后，天津发洪水，银行地下室全部被淹了。这消息传到梁先生耳朵里的时候，梁先生痛哭了。付出了多大的努力成果？朱启先生也是洪水退去以后就组织力量到天津把这些东西收，进行抢救。现在留下的也就是60张左右。当时这些先贤们并没有被困难压倒，留在北平的这个朱启贤先生，然后呢，他呢在这个伪政权下又做了一次，那是在日本军队的铁蹄下，日本人眼皮底下，眼皮底下干了4年，不仅是故宫，而且呢，包括中轴线上的一些主要的建筑，进行了测绘，艰苦卓绝的一次工作，测绘了大约700多张。绝大部分都留下了这样就是一个难得的北京中轴线和故宫古建筑群完整的2次测绘的资料汇集在一起。
建筑保护研究的先贤们表示致敬。太了不起了，太厉害了。对，我们还有很多线索，我们还得去找这个身份，咱们去继续找。是的，是的，是的。我们回来了，我们回来了。哎，有新发现，这小罗啊，从这包里的深处夹层，就找到了这个。还有一个内兜的，里面一个小角，里面有。那刚才开包的时候看的不仔细。这是陆军第29军军事训练团的纪念章。哦。29军是当时驻守华北的咱们主要的中国军队。实际上它的前身就是西北军。我估计有一个歌你们肯定知道，尤其是这首大刀向鬼子头上砍去，大刀向鬼子们的头上砍去。对，哎，这个铿锵有力的歌声，最早就是歌颂29军喜峰口抗战的。那等于这个军事训练团，他等于也是参加了29军，但是他们都是帮学生。军事训练团呢，就是1936年的宋哲元，当时为了培养青年军官，是北平啊、天津啊，还有保定招生，马上聚集了1500-600人。同时呢，还有一些大学学生，他正在假期，他也进入这个训练团啊来学习，就等于是29军组成个学兵团。学兵团本来实际上是想教他们文化，就最主要是想以后当军官来培养。但是很快，你想啊，1936年底招的这些学生，1937年7月7日，77事变，那马上就要上正面战场。对。 1937年7月27日，北平南苑，我们的测绘工作被迫终止，杨先生被迫南下。可是我们不会屈服，哪怕前些天我们都还是学生，哪怕我们都没有被训练，那又算得了什么？有1700人，1700腔热血，1700颗虔诚的心。此刻，营房外面异常宁静。 漆黑的夜里，有豺狼虎视眈眈。或许明天敌人就来进攻，或许明天我们就会牺牲，甚至留不下性命，但我们依然会殊死搏斗，哪怕用10条命换1条命的代价，也不能让他们得逞。来吧，战斗吧！ 在南苑之战当中，你想1700个学兵团青年学生，热血青年啊，挺身这个持白刃，就跟日寇展开了激烈的搏斗。但最后牺牲了这1100多名，那就剩600人了。对，等于是延迟了这凶残的日寇的进攻，赢得了非常珍贵的时间。那这些学生，他们如果能留下来，说不定也是社会我们的梁先生。 对吗？绝对是，一定也是为了我们国家的这个建设添砖加瓦的。他们今天都是无名英雄啊！而且像您说的这个，18岁以上初中学历就可以参军。那么，尤其是参加这个学兵团，大部分人们又牺牲了。其实，就相当于那个年代的每一位的有志青年、爱国青年都接过了。 爱国精神的这种火炬，完全是用自己的身心全部的奉献给复兴祖国、民族觉醒的这个道路，就跟那歌词一样，用我们的血肉铸成新的长征。实际上，这2条战线，一条呢是在前线英勇作战、杀敌、保家卫国；另一方面呢，在后方传承中华传统文化，在艰苦卓绝的挖掘我们的传统文化的这些资源，把它们保护起来，都是那个时候的英雄。但是可惜就是说，咱们从这个车票上，咱也看不见他们的姓名，也没有这些信息。所以说，我们这个无名英雄啊，在咱们中国历史上太多了，这都是民族的脊梁。他到底是谁呢？ 这个记载着斑驳历史的小小行军包，它的主人到底是谁呢？
我们现在确实也无法得知。但有一点我们肯定知道，这个包的主人，他肯定是在我们北京中轴线上鲜活存在过的一个活生生的个体生命。之后流亡到北平的东北大学600多名学生当中的一员，他肯定是在当时战火阴影之下争分夺秒测绘故宫建筑的中国营造学社当中的一员。肯定呢，他还是参加过中国共产党领导的救亡图存的129运动那些爱国学生当中的一员。他肯定还是参加了北平保卫战和日寇进行过殊死搏斗的那1700多名学兵团中的一员。他不是一个人，他是为反对内外敌人而牺牲的千千万万的中国人当中的一员。他的名字无人知晓，但他们有一个共同的名字：人民英雄。我们都知道中轴线上有一个标志性的建筑，就是人民英雄纪念碑。啊，为了纪念这千千万万的这些无名英雄，历史是人民创造的，所以人民英雄纪念碑8块浮雕没有一个大家能够认出这是谁的，并且毛泽东主席亲自在人民英雄纪念碑奠基仪式上宣读了150字的碑文，缅怀先烈。为国牺牲的人民英雄纪念碑，3年以来，在人民解放战争和人民革命中牺牲的人民英雄们问罪不休。30年以来，在人民解放战争和人民革命中牺牲的人民英雄们问罪不休。由此上溯到1840年，陈老时期，为了反对内外敌人争取民族独立和人民自由幸福，在历次斗争中牺牲的人民英雄们问罪不休。中轴线上这700年来，发生很多的重大事件。1949年的10月1号，隆重的开国大典。当时征集国旗、国徽、国歌的词谱，很多人呢积极的来参与奔走相告。我的爷爷是张丁先生，就是他把新中国的第1枚国徽悬挂定位在了天安门城楼上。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成立，国旗在天安门广场的冉冉升起，
这就是中轴线上我认为最伟大的一个事件。我第一次在这个角度、这个地方看我们的人民广场，我觉得好神圣。大家好，我是罗一舟，上微博参与随手拍北京中轴线活动，带话题在北京总要拍一张中轴线吧和登场了北京中轴线，大美中轴鲜活登场，快晒出图片和我一起参与活动吧。中华之美齐聚中轴，本节目由中华品味中华中华酒冠名播出。超越700年的长，从运河飘来的城市，故事依然还在流淌。红宫墙，吹拂过风和沙，暮鼓晨钟才子佳话穿过。和时空旅行团一起开启北京中轴线探索之旅，每周日中午12点，会员抢先看。来爱奇艺 IQ 号创作中心投稿，登场了北京中轴线创意短视频，解锁更多有趣的知识。电视看登场了北京中轴线，就用奇异果 TV 大屏看更精彩。解锁100种追踪方式，你的私人定制尽在爱奇艺综艺。来爱奇艺搜索穿越中轴线爱奇艺知识，了解更多北京中轴线文化。海外用户下载爱奇艺国际版，多语言字幕，更多独家内容抢先看。上微博分享，在北京总要拍一张中轴线吧，跟时空旅行团一起线上旅行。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上新浪新闻客户端搜登场了北京中轴线，看节目更多精彩内容。百度一下生活更好，上百度 APP 看更多精彩内容。用百度地图走遍北京中轴线，3D 实时车道及导航，实时更转。秒懂百科，世界如此简单。看新闻用扎克，关注最新节目资讯。来美颜相机 APP 体验北京特效，看见城市文化魅力。上知乎搜登场了北京中轴线，和知乎答主一起聊综艺。上悦动圈 APP 运动零卡币，卡币换权益，越运动越健康。一车超级评测体系，专业硬核全面的汽车评测内容。上会火就会火，会火娱乐让有价值的作品被看到。看湖南娱乐，解锁每日快乐，带你串起生活每一刻。上好看视频，体验中华文化之旅，有趣有料有爱的娱乐资讯尽在鱼罐头。学英语学语文，快用有道词典笔 X5，大品牌更专业。于老爷让快乐更出圈，与你同乐。感谢微博、新浪新闻、手机百度、百度知道、百度地图、百度百科、扎克、网易新闻网页号、好看视频、网易有道、会火、湖南娱乐、鱼罐头、于老爷、爱豆、湾潮、观众网、小鱼、一直鱼、驴火娱乐、咸鸭蛋生活、杨子酱、一眼飞行、UGI、环球在线、智娱、成果娱乐、影视聚焦、全新娱乐、第一视频、华语之声、朋友圈、美颜相机、知乎、悦动圈、17 APP、一车、探日报。